在介绍这个三星这个扫地机器人，它有一个很厉害的地方，就是它这个遥控器啊，它有一个 point clean，就是重点扫描，重点清理、重点清扫的功能。比如说，像我现在把这个这边有一个沙发，然后我把它搬开来，里面就会很脏。那通常扫地机器人扫不到这些地方啊。那如果你要把它搬开，搬一些重点搬开来的地方，然后它特别脏。这时候你要把它做重点清扫的话，一般扫地机器人你把它叫出来，它就会整间再扫一次。那这个重点清扫功能就是，它可以按下去之后，然后就产生标靶，然后我就点选这个地方，然后这时候扫地机器人就会出动，去专门扫那个地方。好，就这里，我过去去扫，这里有没有？它就专扫这地方，好，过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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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这边通通扫，来再回来这边这边这边，耶，然后再回去。仔细看啊，这个地方啊，这个标靶，它其实是一个 QR code，它就是会去扫描并侦测这个 QR code，然后去追着这个目标跑。这个就是它厉害的地方。来，再来这边。然后我把遥控器这个标靶放掉，然后看它会不会回家。好，我现在按返家功能，让它在自动返家。在返家的过程中，这时候它就会把吸尘的马达了把它关掉，这时候就会很安静，它就会缓慢的回去自己家里充电。好，充电了。